今行くからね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哈蒙。好的，来玩我们的《圣斗士星矢 EX》。好，今天是11月29日，星期五，祝大家周末愉快。那我们就先来讲宝箱吧。上期蛮多好心的网友有留言建议嘛，或是一些分享一些资讯的。我们先来看一下。首先这个减负助手这个。自动收集地图宝箱，这个是会自动，但是需要买。哦，买的话是100每月，就是如果你觉得 OK 的话，你就买吧。这有点像是月卡的感觉啊，可以让你拿到一些紫钻，还有每日获得这个蓝钻，然后你还可以去，这边有一些功能嘛。这个权益的功能，十二宫老实说蛮花时间的，我觉得。然后这个自动收集宝箱，就是如果你想要拿更多蓝钻的话，可以拿到。好，那蓝钻的话是这样，就是地图上的宝箱，如果你是第一次进来的话，有个网友是说银色的宝箱是只有一次性，就是你第一次来到这个地图的话，会有银宝箱，主线任务会开启嘛。然后会有一次性这样。那如果你是之后的话，同色的宝箱，它可能我不知道是每天会升还是怎样。那我们可以这个打开左下角这个定位，点开之后这边就会有宝箱，你就会看到。好，这边就有宝箱。这边说你要勤劳一点啊，你不勤劳的话很累欸。十钻而已啊，这样就没了嘛。这边也有，所以说这边就有四个宝箱。网友说不用自己乱找啦，像这个可能是银的吧，我看起来都是金金的，还是铜的。啊，应该这个100钻，我们可以缩小一下吧，这可以缩小吗？这个地图可不可以缩放啊？可以这样子是不是？可以那个明亮度、透明度啊。可是你这个还是得关闭耶，还是得关闭才能进行点击。这个比较小啊，比较小，30。这边还有，这我没来过耶。你看我还是有漏网之鱼啊。哇，还有招募券这么好。像这个哇嘞。地图不太好用啊。地图不太好用啊。为什么不会自己走太远了，是不是点到这个。有没有更好走的方法？我不知道。有的话，请留言建议，大家分享留言。这么小个宝箱，应该是死了啦。十个蓝钻，因为我感觉有十、三十、一百吧，我不知道有没有50欸。好，反正那种小宝箱的话，好像都会还会再长出来。那我不知道它长的频率怎么样，因为。昨天我都是领的差不多了啦，那我们就回世界地图，我们再去找一下宝箱。我看这游戏真的是花时间啊，找宝箱也是挺花时间的。一样，我们打开这个，这个是那个显示资源啊，那我们告诉你一些资源吧。我们现在在那个城户啊，银河竞技场应该是没有吧？我今天路过好像没有，没看到。
对啊，没看到，今天没有。哇，这个地图可不可以缩小一些啊？真难用啊，这个地图不能缩放哎、欸，因为这边我拿过啊，这边我有拿过一些之前。这个宝箱找起来太累了，你不如100块花下去。如果你在意的话，不在意的话，我说不在意那个100块的话，因为这个可以进入的这个地图大概也十几张吧。这个我今天好像有看过，好像没看到。我还可以，我是可以这样走、哦，这样还可以走。这个是宝箱吗？哦，是宝箱哎、欸。因为我是用那个模拟器摇杆啦。那如果你不是用模拟器摇杆，你可以用拖的。哎、欸，这个宝箱。也、欸、不错啊，100、欸，很多哎、欸，对不对？所以每天就靠这个赚钱啊。但是我会建议你不在100块就花下去啊，不然太累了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11、12、13、14、15，这边有一个我进不去，所以我今天我大概有14、15个地图需要进去。比如说这样进去，换大地图的话，它会瞬移啊。那这进不去有没有？瞬移进入。我们再找一下，这样大家就会赚钱的、欸、彩蛋宝箱，这里有，在对面长出来了，是不是那个24小时会长出来？我不知道，因为我昨天也是大概这时候就把它找光了，就录完游戏之后，我就开始找，还是昨前天我不晓得。好，大概没有了，大概没有了。好，那找宝箱部分大概是这样吧。其实我们回程就好了齁。我们来先看一下那个脸书吧。脸书有一个那个人形立牌可以拍照，感觉是不是在北捷啊？这个啊，静音一下、啊，这个感觉是捷运是不是？我不知道是哪边的捷运啊，感觉是在台湾啊，因为这个台湾跟香港都蛮多玩家的，而且香港还是用繁体中文的。有兴趣自己来看吧。那我们来看一下那个这个希尔达的这个搭配吧。这几天都没有看嘛。中排逆力辅助、嗯，没有套盾，没有回血，它是提高己方的输出效率。哦，然后它的技能就是有这个束缚的效果、定身效果啦。然后有诅咒效果，哇嘞，这个还要五星哦！天哪、啊，五星太难了，我才二星而已啊。这个随便看一下，我们看一下那个救急之力吧。奇疾如风，一滴甘霖，潮汐能量，这个之前他妹妹也是推荐吧。还有空气防御壁，这个好像之前都有推荐。我们把这几张再看一下好了。直接看我们的图鉴好了。
不喜欢这个音乐、欸，直接回我们那个主城好了。主城是那个随便回一个。好，来看一下图鉴。救急之力，你如果二星的话，只能装两张而已啊。这个地下水脉是给奶妈的，我记得。哦，我没有嘞，这个一滴甘霖我竟然没有。哇哦，怒气加100哦，感觉不错哎。入场后怒气可以加100，很快就可以用必杀了。这个不错，但是我现在没有。看一下还有什么、啊？急如风，流星一击。我们直接这样看好了啦。先看绿卡好了，绿卡、啊、我都有了嘛。绿卡上次那个他妹妹有推荐这一张加攻击力九，不知道什么推荐这一张。蓝卡的话，急急如风我有，技能速度哦，技能速度是不是冷却啊？果然是冷却，那这张也可以用。然后一滴甘霖。一滴甘霖我没有嘛，就是加怒气值，然后还有一张是流星一击，没什么印象，紫品吗？这个潮汐能量不错啊，就是加怒气值，每五秒，那就是这个可以加250，比刚刚那个入场加100这个效果比较好，五秒后加250更好。空气防御壁就是加盾，获得一个攻击的护盾，140%攻击的盾8秒这样，没看到哎、欸，没看到，奇怪，然后是成的哦、喔，成的太难了啦，流星一击是成卡哦、喔，战斗开始20秒对随机一名敌人释放一颗流星，20秒后才放。然后他一个 AOE 攻击 ,250% 攻击物理伤害并晕眩哦，这好东西。这果然是好东西。成卡。还有一张是什么啊，哦都讲完了。奇迹如风啦，奇迹如风。奇迹如风。我们这个卡片就是你慢慢去了解这些卡片在干嘛。因为你就知道怎么样的角色会用什么卡比较好。我觉得效果卡一定是比较好的啦，在这里哦，奇迹如风刚讲过了，加速度。抱歉，那都讲完了，好，我们回来吧。就奇迹如风、一滴甘霖、潮汐能量、空气防御壁、流星一击，其中流星一击是那个橙卡，空气防御壁是紫卡。好，我来看一下这个笔者怎么认为啊？必备的是奇迹如风，就是加那个技能冷却速度。一滴甘霖是应该是开场加怒气值吧？印象中，潮汐能量好像也是加怒气值欸，就是他的意思就是要让他能量比较快，然后冷却比较快。能量比较多，有没有这个加快必杀技释放速度？然后这个卡牌够多的话，有流星一击，我没有这张。这个圣器就随便的啦，我觉得圣器感觉比较随便。他如果生存有压力的话，就是用这个天秤座圆盾跟这个雅典娜之盾。雅典娜之盾应该是上盾吧，开场上盾吧。OK。
回来，所以七级如风。一滴甘霖，我没有。好了，大概这样，大概这样。流星一击。还有一个是每秒加50怒气值。然后5秒这样，那今天的话，我干嘛去了？今天就把角色练到100、100、100、100，然后这两只还没100上去，还有120啦，19、120，有人练到120了吗？课长练120吗？不知道，还是因为卡资源不能练呢、啊？哦，有课长120了，120、120、120、101。我们这个伺服器课长这三只比较有印象吧？金牛座什么幸运轮妙妙，还有这个魔鬼坚实，这个比较有印象，这几只比较有印象。其他的就比较没印象了。不过其实也没有差很多啦，他们都是有氪金嘛。反正你真的觉得开宝箱麻烦，就花100块买下去吧，一个月。不然每天在保箱找宝箱也是挺累的、啊，至少网友有提供这个方法、啊，自己这样看，不用在那边瞎绕瞎找，增加你的那个速度。OK， 然后那个希尔达，今天大家应该玩了吧？我们来看一下那个今天是。打这个射手座，先看一下伤害吧。这只希尔达应该也是战力挺高的吧？他给我们试用的角色了。啊，这个游戏虽然很多他都自称辅助角，但是这个游戏辅助角也是有伤害的。小声一点。哦，公路亚。在没有死掉的前提来看伤害啊，死掉就不能看伤害，因为有时候会死掉嘛，死掉就不准了。我是说，在五个角色都没死掉的情况，你可以稍微看一下伤害，比较一下伤害。我们先看一下我的阵容吧。首先我这个阵容是辅助输出嘛，射手。然后这只它的设定是170万哦，那我的一挥是140万哦，它这个试用，它这边写98啦，它大概170万。那这只角色，我是觉得这游戏的限定角就是一定是比一般角还要强啊。然后它这个是满星的嘛，246六星的，六星的那技能也比较高啊。反正待会就看他的伤害跟我的这个一挥输出角差多少，一定是他胜出啊！先看一场，打这个也挺随机的，因为有时候你会被打死，尤其是我没有坦克在前面，只能靠教皇的那个小兵去坦一下。我木死掉了，没关系，我们看一辉跟那个希尔达的伤害就好了。一辉是不是有那个不死鸟啊？死掉好像可以复活一下，是不是啊？我还没看过他技能欸，用这么久从来没看过一辉的技能，自己看。一辉跟那个我的教皇跟他伤害差有够多了，他这个是六星啊，六星啊，
我们直接换他妹妹上场好了。我的他的妹妹，我在这个组合是有七八十万吧，我100万哦。我什么时候100万的？好，这边有那个姐妹什么的羁绊。好，来挑战一下。因为我也没那么多资源去练我现在二星的那个希尔达，而且二星而已，没什么参考价值。弗雷亚的话很奶啊，普攻就会开始奶，只要有人低于50%吧。所以我就觉得希尔达加他姐姐应该是不错的组合了啊。都北欧的嘛，我一挥快死了！哇，21分钟了，好，打完，这次没人死，差不多啊，差不多。我刚刚看这个好像70几万嘛，他还是70几啊，我这个木没死掉。刚刚木死掉，所以木的伤害不见了。我这个100万的这个弗雷亚比较惨一点，但他的奶量真的还蛮强的，至少把大家照顾得很好。OK，在你财力允许情况下，当然是要抽啊，最好是抽到三星以上啊，二星就是摆设而已啊，先摆着。OK，那我们今天就玩到这边吧，主要就是讲地图宝箱嘛，教你怎么手动找啊，不想手动就花钱。好的，我是汉姆，喜欢我的游戏频道，欢迎订阅、点赞、开启小铃铛，我们下期再见，大家拜拜。